儿童睡觉打鼾可能和脾胃虚弱有关。河南中医药大学第一附属医院儿童传统特色诊疗部副主任李富根表示，儿童打鼾症状在临床上非常普遍，还有常见的鼻炎、腺相体肥大、扁桃体肥大等症状，都和中医上说的积食、脾胃虚弱有关。但很多孩子并不是天生脾胃不好，而是后期饮食习惯不好。很多家长把孩子的咀嚼功能忽视掉了，咀嚼越充分，肠胃才更容易吸收，否则肠胃的负担就会增加。